天地之脉，孕育万物生灵。人间烟火，玩味方寸之间。菜里菜外，品读奇妙人生。味道甄选版食材篇，带您探寻山水风物。风景秀丽的红海滩上暗藏着哪些珍贵的味道？鲜美的海鲜如何烹制，让你意想不到？家传手艺让人连连惊叹。虫壳蟹为何受人追捧？这鲜味的背后暗藏哪些玄机？味道调查员将带您走进螃蟹的世界，看看这个小小的身躯到底藏着多少的秘密。自古以来有这样一个说法，蟹肉上席百味淡，意思是说蟹肉的鲜美能让其他菜品黯然失色，变得寡淡无味。面对这优质的鲜味食材，老百姓并不满足于简单的烹煮，他们用最出色的烹饪才华创造了丰富多彩的螃蟹菜式。一桶螃蟹如何化作豆腐般的鲜美菜肴？所以这道菜到底放不放豆腐？这道菜没有豆腐。吃起来嘎嘣作响的大闸蟹味道有何与众不同？哦，我听到这声音了。喝醉以后的小螃蟹将散发出何种鲜美滋味？哦，你看，这满天飞了，已经开始飞了。螃蟹做成的宴席中又会有多少种烹饪方法？哇，这个活儿新鲜而且满。没有壳的虫壳蟹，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壳裂了，那不就是坏的螃蟹吗？这次蟹马上就要退壳了。哦，这叫退壳的蟹是吗？嗯，是的。从东北到江南，从沿海到内陆，味道调查员走访多地，带您探寻一只蟹的鲜味秘诀。每年的金秋前后，盘锦的红海滩和金色稻田都以一种红红火火的丰收气质吸引着八方来客。除了这些宜人的景观，高肥肉满的河蟹更是有着巨大的吸引力。今天盘锦的大多数农民都靠养螃蟹发家致富，家住大洼区的孙立军大哥就是其中之一。刚一见面，立军大哥并没有带我去找盘锦大螃蟹，而是拿上钓竿把我带到了红海滩景区。这是要干什么呢？哇，红海滩我第一次来。来这儿，这不是旅游景点吗？来这儿来抓什么呀？这个有黄锦菜地里有那个烧夹子，我们那个特产。烧夹子是螃蟹吗？对，小一种海螃蟹。啊，就在这儿钓、啊。对，就在这里钓。这能钓上来吗？哪个是啊？这个小洞里边都有，那个水沟里也有。哇，那个洞里就是螃蟹是吗？天气温度高的时候，它就在那个洞里边乘凉。这景区上钓吗？这个样钓，它这个烧夹子对景区这个黄锦菜它有破坏作用。破坏生态。就这么钓呗。对，放在那洞，肉放洞里。对，看来这今天的钓螃蟹之旅还在为民除害呢。立军大哥告诉我，这片区域之所以呈现红色，是因为绿色的碱蓬草吸收土壤中的碱性物质而变红。我们今天要钓的骚夹子就躲在红色碱蓬草下的小洞中。它们长相酷似河蟹，只是个头小得多，偶尔在河滩上探头探脑地晒太阳。一有惊扰，呼啦一下就钻入泥洞里，要想把它们钓上来还得有点耐心。
这螃蟹不应该挺傻的吗？跟鱼应该不一样吧？它应该有吃的就出来叨一口。这地方就是啥呢？时间长了，钓的人多了，对不对？螃蟹机警。对对对，就有的那些聪明的螃蟹，就直接看到肉下来也不咬钩，是吧？对，你那也咬了，也吞去了。这你不能硬拽，不能硬拽，不能硬拽，你得哄着那个劲儿，慢慢哎，他拿夹子往洞里拖的时候，他没夹住的情况下，你是钓不上来的。那怎么确定他就夹住了呢？你发现他薅到洞里以后，你试着薅他。如果他哎慢慢蹬一下，别把绳薅出来，发现他是用夹子，哎，用夹子夹住的时候就能带出来。所以说我们这个区域应该是智商这一片智商最高的螃蟹。对，经常有人在这里钓。本以为钓螃蟹没什么难度，但这些小家伙的警惕性超乎了我的想象。哎呀，刚才那螃蟹太聪明了，它抓了之后就松开了。有的看见了诱饵，内心似乎毫无波澜；有的虽然咬钩，但是只要我一提竿，就会落得竹篮打水一场空的局面。看似简单的钓螃蟹，却更像是一场心理战。那别钓了，别钓了，稳稳稳，这要稳稳稳。好好，上来，好了。哎，走你！哎呀，你跑不了了。我看看，可算钓上一个。著名的，这叫什么？骚夹子是吧？骚夹子。为啥叫这个名啊？它不就是哎，长得像河蟹似的？对，夹子大，但问题就是，这么个小螃蟹，这一口都不够。这个在这里，我们拿竿钓属于一个娱乐项目。哦，这是娱乐项目。要是吃，用量大的话，可以在那个红海滩中间有那个水沟和潮沟的地方，往里面下笼子，有串笼，有圆笼。啊，就下地笼是吧？地笼，对，可以起捕。那如果要是多的时候，能捕多少？要是赶上涨潮落潮，潮水大的时候。多从几百斤上千斤都可以起，上千斤都可以。暴晒了一个小时，钓上来的螃蟹却如硬币般大小，到底该怎么吃呢？丽君大哥告诉我，他在昨天就已经下好了地笼，现在要把骚夹子做成螃蟹豆腐。这听起来倒不算是陌生，应该是用螃蟹来给豆腐调味。不过难点在于，这小螃蟹处理起来比较费眼睛，要仔细地把蟹腮、蟹心等不能吃的部分全部去掉。丽君大哥把处理好的小螃蟹倒进了一个大缸，拿出一个杵子开始捣。难道这是要做螃蟹酱吗？哦，我现在是明白了，一大兜子螃蟹就能做一盘菜了，是吧？对，处理完不说，然后捣成酱不说，最后咱只要那个汁儿。对对对，而且我觉得这个解决了一个特别好的问题，螃蟹肉想吃的话也吃不了多少这种骚夹子。对对，是吧？但是这么做的话，既解决了肉少的问题，是吧？ 对，又解决了一个螃蟹破坏环境的这个问题。对对对对，骚夹子螃蟹个头小，肉少，捣碎成酱来给豆腐调味，还真是一个好办法。不过光是捣碎还不行，还需要加水稀释，然后放到纱网中用力挤出酱黄色的蟹汁，这样螃蟹壳等杂质就能去除，留下的就是小螃蟹所有的精华，用它熬出的豆腐得有多鲜美。哇，这个螃蟹的香味出来了，太好闻了。这是一道汤菜吗？不是，但是问题是那豆腐呢？豆腐怎么不放啊？这个一会儿挠一会儿你就看着，还要等一会儿。对，所以这道菜到底放不放豆腐？这道菜没有豆腐啊，没豆腐啊！嗨，丽君大哥用中小火慢慢煨着蟹汁，并不断的搅动，避免糊锅。大约过了五分钟，奇迹出现了。当蟹汁中的水分慢慢蒸发，锅内就出现了豆花状的物质，这是因为蛋白质预热后分子连成网状结构，从而凝固成凝胶状态，最后撒上葱花和胡椒粉去腥，这螃蟹豆腐就做好了。
要不是亲身经历了这道菜的烹饪，还真是很难看出这是一道用螃蟹做出的佳肴。说是螃蟹豆腐，螃蟹豆腐，其实豆腐形容的是最后做出来那个状态，对对，对吧？但是我给您提个意见，我觉得这个不像豆腐，这个倒像是豆花，但是螃蟹的所有的精华都在这里边，在这里。这样的质地的螃蟹我还没有见过，我也没有吃过。我先尝一下。行行。如果没跟我说这是螃蟹做的，我根本就不相信。我觉得你一定是放了什么添加剂啊、蟹粉之类的，因为这样质地的一个口感，你没有办法跟螃蟹去做一个结合，而且里边螃蟹那个鲜味是非常非常足的。你确定这是盘锦的家常菜？对对对。纯正的盘锦，我开始羡慕你们盘锦人了。骚家子个头太小，肉不多，常规的煎炒烹煮都不适合它，但螃蟹豆腐的形式却完美的解决了这一问题，既保留住螃蟹的极致鲜味，又贡献出豆腐般的滑嫩口感。这别具一格的形态，既包含着骚家子的鲜味秘诀，更蕴藏了盘锦人的大智慧。然而在鲁迅先生的家乡绍兴，当地人也找到了烹饪螃蟹的特殊形式，他们把螃蟹跟酒结合到一起，碰撞出了奇妙的火花。其实酒露菜在南方的菜系里是非常常见的一种做法，那主要体现在绍兴一带呢，体现在糟和醉这两种方式上。我们今天要吃的是绍兴的醉蟹。陈红从小在绍兴长大，如今虽然已定居海外，但每年夏天都要回家探亲。除了亲情之外，最让他眷恋的还有外婆的手艺。对，要母的，然后小的那种，一两半到二两这样。现在肚子黄，现在母的肚子黄。然后挑这儿比较厚，厚一点，因为膏会比较那个多。膏会比较多。对，不然的话太瘦也不行。这属于大闸蟹吗？对，应该是江苏那边叫正宗的大闸蟹，但这边叫湖蟹。平时吃螃蟹不应该是那种越大越好吗？不，一定要小清蒸的那种大的好。对啊。但做醉蟹的话就不能太大，因为它入不了味儿。哦。对。还挑小的。对，要挑小的，这个爪子啊硬一点。硬一点。硬一点，对，比较活一点行。绍兴菜讲究鲜甜清爽，淡水中的螃蟹鱼虾自然是要经常吃的，而且鱼米之乡的人们吃河鲜必须要吃活的，这种韧性也是源于江南一带的丰富物产。在海外生活的陈红已经很久没有买过这么鲜活的水产了，活蹦乱跳的鱼虾，热情爽朗的摊主，瞬间勾起很多儿时的记忆。他说要用母的那种，要用母的那种，然后不能用这种大脚的，大脚的不行。对，大脚它是公的。得要母的，带子的那种。母的它一煎的时候，它不是这一下最好都用盖子盖住的，把盖子一削开来。节目都飞出来了，这个叫满天飞。啊，什么？满天飞。他说你盖子一开，它那个蟹会蹦出来，然后要满天飞。它不会死啊？不会死的，刚刚最好刚刚。还死不了，你吃到嘴巴里它会蹦。这个叫满天飞的。平时自己吃醉虾吗？吃的。是啊。所以我不吃我怎么叫得出来的？知道是吧？对，不吃我怎么知道？谢谢啊。听陈红说，在他儿时记忆中最鲜美的味道就是外婆做的糟醉菜了。今天购买这些食材也是要拜托外婆帮自己一解乡愁。奶奶啊、陈红的外婆今年已经80多岁了，但老人依然有着年轻人一样的爽朗和热情。我们这螃蟹挑的合格吗？合格。太合格了。哎呀，作为老一辈的绍兴人，他做糟醉菜做了一辈子，这是他最引以为豪的手艺，也是老人家和外孙女之间一条由家乡味道编织出的纽带。糟和醉最早是由酿酒工艺衍生出来的食材处理方法，如今已经是绍兴菜的标志性味道。我们绍兴啊，一般吃就两种醉的，一般是醉虾、醉蟹，这两个比较常见，都是河鲜嘛。对啊，而且这个比较简单，这个一般几分钟就可以了。几分钟就可以了。对，因为只要把它醉晕了。对，我看都不用进厨房了，在客厅就可以把它做了，是吧？对，是。先把酱汁调好了以后，加那个葱啊、姜啊，
先调汁啊？对，先调汁，因为不然等会儿你那个时间来不及。然后第二就是要醉它了，直接就醉了？对，这么简单？哦，哎呦呦呦，就满天飞了。对对对，已经开始飞了。好了，这好，然后盖上就好了，就得马上盖了，要不然都盖上，不然都跳。打开都还是会蹦的。哦，对，你看。你看醉虾在江浙一带常被作为下酒菜，讲究的就是一个鲜字。确切地说，醉虾醉蟹都属于生食，黄酒在其中一方面让虾蟹失去活性，另一方面也起到杀菌的作用。活虾肉质鲜嫩，所以浸泡时间不宜过长，十分钟左右是最合适的。趁着这个时间，外婆开始制作醉蟹。和醉虾相比，醉蟹的做法完全不同。啊，这个再来看一下黄，现在就是挤一下，这个脏的，拿这个肠子脏的，脏的挤一下出来，哎，对，哦，再放进去，对，啊，还有这么一步啊？你小心点啊！我试一下啊，小心，小心被抓，你从旁边扣。如果你摘的多的话呢，夏天呀不吃要放在冰箱里的，小心。抓不到你，哎，行。来，你从这个旁边刻。对，好，我开了。对，然后你拿，从这从上面挤，出来了吧？出来，出来，出来了。有经验了哈。有经验了。啊，脏的都出来了啊。对，这也少放点好了，因为啥太多，有的人不喜欢吃嘛，啊，就味太重也不好。很见功夫了，就是每个人口味不一样，有些人就觉得哎太那个酒味太重了，所以我知道这是你的口味呗，是吧？对。糟醉其实就是酒字，因为在几千年前黄酒就已经存在了，所以在江浙一带自古就有利用酒字来保存食物的传统，尤其是对于河湖中的水产。相比于海鲜，河鲜的泥沙细菌会多一些，所以清洗干净以后用黄酒浸泡，不仅杀灭了细菌，还给虾蟹带来了独特的鲜爽口感。于是这酒渍法也就逐渐演变成一种特有的食用方法。绍兴人对于黄酒的喜爱在餐桌上体现得淋漓尽致，不仅是醉虾和醉蟹，鲜嫩的菱角也会被绍兴人拿来醉。制作虽然极其简单，但却是一道酒香扑鼻、清新爽口的家常小菜。啊，已经好了，好香啊！闻闻，咸鲜的一股味道，很咸鲜。对，这要切吗？对，切一下吃比较方便。哇，吃不了，里边那个黄的颜色都变了，是吧？对，它就腌进去以后，它本来是透明的话，你看就变成黑黑的膏啊，就是酱油和黄酒的那个颜色。对，算一下这个黄。记得把这个塞进去的。它这个醉蟹真的很出乎我的意料，它的调味料的感觉就是特别浓。对，然后那个蟹的那个香味儿。怎么样？蟹了。陈红的外婆已经80多岁了，几乎和鲁迅先生已经有了时代的交集，所以在他的手下做出的糟醉菜就是先生那个年代的老味道。不论是作为饮品、食材还是调料，黄酒这种古老的味道已经刻在绍兴人的味觉记忆中，成为绍兴醉蟹最独到的鲜味秘诀。不同于绍兴人对黄酒的痴情，秦皇岛人烹饪螃蟹时并不钟情于一种特定的方法，他们更喜欢动用18般武艺做一桌花样繁多的螃蟹宴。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是秦皇岛市的海港区，要想了解一个地方的饮食习惯和文化，最好的方式就是跟着老百姓一起深入到他们的生活当中去，去菜市场逛逛。每天清晨的菜市场呢，集合了当地最新鲜、最时令的蔬菜和各种各样的食材。可以说，市场就是一个城市生活的名片。那么，秦皇岛的这张名片，不用问了，就是海鲜。俗话说，靠山吃山，靠水吃水，紧靠渤海，秦皇岛人自然离不开海鲜了。
而海鲜恰恰是最讲究时令性的一类美食。这位魏秀琴阿姨告诉我，老秦皇岛人吃海鲜非常讲究季节性，不应季的海鲜不是他不选，而是市场里根本就没卖。那么这渤海一带的螃蟹有何不同？老秦皇岛人又会把这螃蟹做出什么花样呢？你看这小螃蟹多新鲜，都各活。太小了这个螃蟹，哎呦！而且它味道好啊，它是我们当地的特色。啊，就这种小螃蟹。哎，对。这不是赶海的时候顺手抓着玩了吗？不是，也有大的，也有小的。这是这个季节的，最肥的一个小蟹。嗯，这种小螃蟹没肉怎么吃啊？我们可以那啥呀，做我们这个这个当地的一些特色的菜，这个北方的，我们家常做，这非常好吃。就用这种小螃蟹做。对对对对。这种体态小巧、身姿灵活的花盖螃蟹，又名石甲红。别看它个头不大，但却生性好斗。这种螃蟹的主产区集中在我国的渤海和黄海一带。魏阿姨说，石甲红蟹的肉质十分细腻。至于怎么做，魏阿姨倒先卖起了关子，只说是一种很多人都没见过的螃蟹做法。这，对，这是什么螃蟹啊？这红夹子。对，红夹子，红夹子，咱们本地的叫铁夹子，啊，叫铁夹子。我以前吃这螃蟹的时候，感觉这夹子里边肉特别鲜，对，特别好吃。对，这盖里边还没有梭子蟹好吃，但是主要是这个夹子肉特别好。对，它这个肉多，而且呢，是这个很饱满，哎，特别实实的肉。嗯，就是盖厚了。对对对。这种被当地人称为红夹子的螃蟹，其实和花盖蟹是近亲，都叫石甲红，但不同的是。红夹子的身体在活着的时候也泛着红色，尤其是它们的两个大蟹钳，比其他螃蟹要粗壮许多，红夹子的称号也由此而来。听魏阿姨说，这种螃蟹的蟹钳其实比蟹肉蟹膏还要好吃。小花盖、红夹子这两种螃蟹的味道都十分让人期待，但魏阿姨却说，刚才挑到的这些螃蟹只能算是螃蟹宴中的配菜，作为主菜的螃蟹必须更加鲜美。这边都梭子蟹了吧？对，这就是梭子蟹，而且这个螃蟹就是，还得味儿鲜，然后呢还是特别肥。所以其实我最爱吃梭子蟹，这里边黄特别多。对，你看这个蟹啊，我们在挑选的时候，这个盖儿一定要让它是青色的。青色。青颜色。再有呢，我们就掐掐它这个。也是掐腿儿，掐腿儿，这个、就是不错的。啊，这个季节就是吃这个梭子蟹的时候吗？是最肥的时候。我印象当中梭子蟹不应该是90月份吃吗？不对，因为梭子蟹呢，因为它在这个海里它冬眠了，冬眠很长这个一冬的时间，而且养得非常肥，所以说这个季节吃蟹，然后呢对人体特别好。梭子蟹算是海蟹中最为出名的品种之一了，而且绝对算得上是螃蟹家族的颜值担当，外壳鲜亮，体型修长，外加一副大长腿，无论放在什么宴席上都是上等的珍馐。听魏阿姨说，它的主要产地其实是在东海和黄海，渤海虽然算不上主产区，但由于海水日夜温差较大，所以这里的梭子蟹肉质十分鲜美，个头也长得很大，在这个季节就能吃到品质最好的梭子蟹。拿着一兜子的极品螃蟹，我跟着魏阿姨回到家，一顿秦皇岛风味的螃蟹大餐即将上演。哎呀，这都摆上了，梭子蟹、花盖、红夹子、红钳子，对，红钳子。说实话，这些螃蟹要都给我的话，我就懵了，我可能就都下锅煮了，或者都蒸了。我看今天这个食材和这原材料摆的好像不只是蒸吧，不只是蒸，都是当地的做法吗？对呀、都是当地的家常菜。你看这小螃蟹吧，这小螃蟹是它主要是盛产于我们这个渤海，我们当地的家庭做法，那么呢我们呢就用这个茄子还有土豆来这个做这个小螃蟹。茄子和土豆？对。魏阿姨告诉我，这是她家平日里常吃的一样家常菜。花盖蟹个儿不大，肉不多，但是味道却极鲜，所以就用这螃蟹的鲜味儿来烹煮蔬菜，这样茄子和土豆也就有了海鲜的味道。做法看上去普通，
但背后却也暗藏学问。我们都知道茄子中富含维生素 P， 螃蟹又富含蛋白质，两者都是有很高营养价值的食材，但中医认为螃蟹和茄子都属寒凉之物，吃多了会对肠胃不好，在菜肴中加入土豆就能很好的化解寒凉。我现在得是强忍着后边飘出来那个香味儿，要做下一个菜。下一个人做哪个？是做这个还是啊？做这个红夹子啊？这红夹子怎么做呀？用红夹子蒸蛋。对啊，这个蒸蛋这两个是像鸡蛋羹那样的东西吗？哎，对呀。但是我刚才听您那说的意思是要把这个肉要剔出来。哎，对，先把这个爪给它掰下来啊，给它掰下来。很多人在吃螃蟹的时候会对高满肉肥的母蟹情有独钟，而秦皇岛的红夹子螃蟹却以蟹钳粗大的公蟹为上等。将蟹钳肉取出放在蒸蛋里，就是当地人最爱的一种做法。蟹钳肉在蒸制的过程中会吸收鸡蛋的清香，肉质也会变得更加富有韧性，更重要的是鸡蛋也会吸饱蟹肉的鲜香，这样鸡蛋羹也就有了螃蟹的味道。好，这是到最后一道菜了，终于到梭子蟹了。对，梭子蟹我觉得还是清蒸的好吃吧。那不见得，不见得，因为我们那个秦皇岛的这个特色就爱吃这个家常的叫葱烧蟹。葱烧蟹，嗯，我就听过葱烧海参，呵呵，没听过葱烧蟹。那今天咱们就试试。那这个怎么做？这个螃蟹要怎么处理啊？那这个螃蟹吧，我们首先先把这个盖儿给它揭开，看，哇，这个活儿，好吧，新鲜而且满，这要一蒸出来之后都绝对漂亮吧？漂亮漂亮，而且好。魏阿姨接下来要做的这道葱烧蟹，就是今天当仁不让的主角了。梭子蟹正处于产子前的阶段，所以蟹肉和蟹黄都是最满的，母的最为好吃。把梭子蟹切块，加入少量淀粉，这样做是为了让蟹肉在下油锅的时候不会松散。在葱姜这两员大将的辅佐下，梭子蟹已经爆发出对味觉无比强大的杀伤力。尝尝这个葱爆蟹是吧？葱爆蟹，嗯，葱爆蟹，蟹嗯，对，这块是葱蟹里最好最肥的地方，对，是吧？那个后腿，嗯，你尝尝这个后腿，这个肉特别嫩。其实我平时吃梭子蟹吃的就是那个本味儿，嗯，我没有想过说梭子蟹加了好多调料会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嗯，这加了其他葱姜的那个味道，这个蟹肉更香了，对，嗯，我们再看看这个螃蟹，哇，五豆。茄子，其实我最好奇就是这道菜，你尝尝，尝一尝，这个味道。我不吃螃蟹了，吃口茄子吧。你尝尝那茄子，肯定就是味儿，特别入味儿。这道菜其实我们老家也有，嗯，但是我小时候吃的时候，就是我奶奶当年给我做的。至少我上一次吃这道菜应该是15年前了。所以我吃这第一口这个茄子的味道，就是这道菜最大的特点，就是这个茄子味道里边浸入了这个螃蟹的那个鲜香味儿。对对，我吃完之后其实吃到全是回忆，可不是，奶奶现在身体不好，做不了这道菜了，再尝尝，多吃点好吧，就是这个味儿，就是这个味儿。魏阿姨和老伴儿如今都已退休，老两口平日里最大的爱好就是研究各种美食，尤其是本地时令海鲜的做法，不仅是为了给家人带来最极致的味道，更是表达着对家乡物产的自豪。离不开海鲜的秦皇岛人把做螃蟹的18般武艺全部都展露了出来，而浙江三门的人们却爱吃两层壳的螃蟹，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在这儿的海水养殖塘里，李建华要寻找一种攻击力十足的动物，也是他的网店里销量最高的产品——三门青蟹。咱这回一共放了几笼啊？5笼，是那个是吧？对对对，小竹竿。对。来，好，第一网杜老师收，收啥吃啥，青蟹你少钻几个啊。好，今天不用吃了。
不要蒙我，这网长着呢，蟹都在底下呢。啊，这么大！哎呀，这只都一斤多了。看这家子就已经做好决斗的准备了。这个很凶的。但是这只螃蟹，主要数量有点少吧？这收获行吗？你觉得？不是，这不是我们今天要的。啊，这不是今天要的。这不都是青蟹吗？不一样，我们去找一种特殊的。500多克的大青蟹力道十足，在蟹塘里这已经属于难得的大家伙了，据说一只就能卖到几百元钱。而李倩华却说这还不是他要找的，到底他要找什么呢？这是第二笼是吧？对，蟹应该是有，但不一定是我们要的那种。哎，还不错哎，可以可以，今天有了，找到了。你看它边上有一圈壳都裂了。壳裂了，那不就是坏的螃蟹吗？这只蟹马上就要蜕壳了。哦，这叫蜕壳的蟹是吗？是的，现在它是最饱满的。就是说，现在这个蟹的状态是属于要蜕还没蜕，这壳刚刚开始开裂是吗？是的，我看第一步，那你看这条线很清楚，它直接就可以裂开了。好明显，好明显，好，可以可以可以。哇，这么软，舒服吧？那它里边其实。正常的状态是这个壳掉了之后，里边就慢慢形成一个这个壳了，是吧？对，这个只是在第一步，还很软呢。嘿嘿，平时见不到的，因为它我觉得我吃螃蟹见的螃蟹已经够多了，但是这个状态的螃蟹没见过。横着走的螃蟹见过不少，这两层壳的青蟹倒是头一次见。李倩华要找的就是这将要蜕壳的虫壳蟹。李倩华告诉我，青蟹一生要蜕壳十几次，每次蜕壳之前都要积蓄足够的营养和能量，所以这个时候的青蟹肉最肥，但蜕壳是青蟹最柔弱的阶段，一旦出水就要尽快处理。各色小海鲜都已备齐，就差一个掌勺的大厨了。此时轮到李倩华的妻子谢碧波闪亮登场。嫂子好，嫂子好，嫂子。这就是咱们补的那个叫虫壳蟹，是吧？是。这个怎么处理呢？我看他准备了这个工具。对，我们都有送这个工具。这个叫什么呀？蟹针。叫蟹针。对。怎么使啊？这样的，对着这个肚脐尖最尖的这个地方，然后把它放在这个位置，然后插下去。蒸螃蟹直接上锅蒸不就完了吗？上锅蒸的话，因为它是活的状态下，它会挣扎，挣扎的时候蒸出来可能就断腿。那您刚才扎的这个位置应该是蟹心的那个位置。是的，它对应的里面就是蟹心的位置。青蟹力气很大，性情刚烈，处理时稍不注意就可能被青蟹的钳子夹伤，所以要先用蟹针扎透蟹心，这样既能让处理的过程更安全，也能避免了烹饪时青蟹因为挣扎而断手断脚。俗话说，螃蟹上席百味淡，在食客的眼中，一只肥蟹足以抵过一桌好菜，尤其这虫壳青蟹更是难得的食材。谢碧波自己最爱吃的是蒸蟹，而李倩华最喜欢的则是干烧，不论哪种做法都离不开黄酒，因为黄酒可以活血暖胃，是烹饪青蟹的好搭档。蒸蟹的水中要倒入黄酒，这样烧开后就会形成带有酒香的蒸汽，在保证原汁原味的前提下达到去腥的效果。而干烧的做法要用到更多的黄酒，螃蟹壳朝下放进锅里，然后倒入大量黄酒。所谓干烧，其实就是用小火慢慢地把黄酒烧干，等到酒香完全渗透进螃蟹就做好了。而此时站在一旁的我，口水都快要流干了。哇，真的假的？这是？我看里面还有一层呢啊！其实这个就不叫壳了，叫皮了。对。哇，这太满了吧！我先把皮儿解开。好。这就是连皮带肉一起吃了。对，是吧？可以吃，在它变成壳之前。哇。有一点咸咸的吧？有一点咸咸的，
然后呢，又吃到里边那个黄，又特别甜，特别鲜，哇，还好过瘾啊！而且这个皮是很筋道的感觉，对，甚至有没有一点沙沙的感觉？有一点涩涩的感觉，是吧？有，因为如果单纯把这一口放到我嘴里的话，让我自己猜，我不知道吃的是什么，到底是哪个部位，肯定想象不到，原来是螃蟹变壳之前的那个皮，哇，绝了！那我就把这块吃了呗。我觉得有些时候啊，这个食物戳到我的点的时候，我已经顾不得什么吃相了。没事，放开吃吧。嗯，甜鲜加上口感是那种丝状的鸡肉的那种感觉。是的，是的。关键是今天还没有想到吃到了螃蟹皮。哎，好，没白来。蟹肉蟹膏我是吃过不少的，但吃到这肥厚的螃蟹皮还是平生头一遭。里边这层蟹壳融合了酒香，嚼起来筋道弹牙。也正是因为这层软壳的包裹，蟹黄蟹肉中的鲜美汁水完全不会流失，达到了类似于焖煮的效果。鲜甜多汁的口感令人回味无穷。我还感慨着重壳青蟹的鲜美，蟹壁波已经在有条不紊地烹制各色小海鲜了。南美白对虾裹上面包糠炸至金黄，这是一对女儿最喜欢的美食。油焖大虾，传统的家常料理，这份香甜是对生活最好的滋润。鲜活的血蚶无需复杂烹调，白水煮就是一道鲜美的小菜。肥美的蛏子要加盐水煮，蛏壳打开就像展开怀抱，迎接人们的品尝。谢碧波做菜的速度极快，但过程却一丝不苟，这是每天在店里快节奏的忙碌中练就出来的功夫。对于一家人来说，出自他手中的味道独一无二，并且难以替代。你们俩这店从开始到现在8年了，这8年当中心态有变化吗？刚开始吧，只是想要多点时间陪孩子，一家人能够在一起。嗯。然后后来的时候生意还挺好的，我们的生活也多有改善。现在吧，我觉得就是希望更多的人能够吃到我们三门这么美味的海鲜。对，我觉得除了生意这一块，全家人其乐融融的。对，两个女儿，两件小棉袄啊。还没有时间照顾孩子，没有时间，你很忙很忙很忙的。好了，您吃饭，您吃饭。是啦。身处如今的时代，人们早已不会因为物质的短缺而发愁，困扰我们的是日渐忙碌而疏忽对家人的关爱。一桌活色生香的小海鲜，是李倩华夫妻俩独特的表达歉意和爱的方式。我相信等到眼前这对可爱的小女孩长大之后，他们一定会懂得生活就是有舍有得，生活应该像自己的父母那样，凭借自己的力量过得有滋有味。而这份鲜味满满的青蟹，一定是他们对家乡味道的美好回忆。蜕壳中的蛏壳蟹让人大开眼界，而在江苏省高邮市高邮湖，我的同事孙迅也见识了大闸蟹的蜕壳过程，他又会有哪些新奇的发现呢？高邮有着2000多年的历史，从秦代起就有人在这里设置游艇。城南的余承义就是京杭大运河上保存最完好的一座，而且还听说在浩瀚的高邮湖里出产一位狐仙巨星大闸蟹。这是大闸蟹吗？啊，是的。是吧？哎，我能看看吗？可以。您是刚从里头打出来吗？对，刚从那边打过来。哇，要不要愿意你给您试试？对，我先看看。对对对，特意在这。哇，现在的还比较小哈。两斤两斤。嗯，看呢，你看到没？现在捡来太小了，不啊，是吧？有大的，但是我就觉得这小的挺可爱的哈。这多少钱一斤啊？这个30块钱一斤嘛。我拿你碗那个小的不要。小对小的便宜。小的便宜，小的便宜。总拿那个这种小的不要。我拿着，拿你碗玩。拿着玩啊？要你把你碗呢？你送给我了是吗？送嘛你。哎，好呀，谢谢您，谢谢。我他会大把抓，他不会不干了啊。你大把抓你不干了啊？好吧，好吧。你拿个手机，你抓的手机干了啊？好吧，好吧。啊，家伙，谢谢师傅。哎，师傅，现在有人买吗？这种小螃蟹？有人买。有人买啊？
这个买来就是自己吃是吗？也有自己吃，也有人家卖的卖的玩。也买着玩就是吗？对。啊！哇，疼死我了！放出去。现在还不是螃蟹长成的时候，但是这幼年的大闸蟹这么没有地位，竟然被当作玩具宠物，这真让我感到意外。大哥，咱们那螃蟹从哪儿捞的呀？高邮湖。高邮湖里头，是吧？那您现在放到这河里头，它以后还能长吗？长，还能长是吧？看来要想真正品尝到大闸蟹的滋味，我还得深入高邮湖仔细探访。来到高邮湖，我遇到了养殖螃蟹的王俊大哥。他告诉我，水域面积达700多平方千米的高邮湖是我国第六大淡水湖，这里水质优良，鱼虾鳖蟹和各种水生植物数不胜数，特别是湖里出产的大闸蟹也质量上乘，高邮人对此非常自豪。进湖不久，我们就看到了一艘大船。这个船是专门捕虾的是吗？这个船专门收虾的啊，专门收虾的。我看这一圈好像都是这种。地笼呢，捕到虾以后到这边来，都汇总到这边。哦，这个季节没有螃蟹吗？这个季节有，就咱们，江苏人喜欢的六月黄。六月黄，对，就是六月份，就是指农历的六月份。我第一次听说农历六月的螃蟹叫六月黄，想来就是还处在成长期中的青年大闸蟹吧。那它应该是什么样呢？这里才是养螃蟹的地方是吧？对的，这是围网里面。围网里头它有一道网、两道网、三道网啊，就防逃的嘛，防止它跑走是吧？对。但是我在这儿现在能看得见大闸蟹吗？你现在看不了。嗯，两个看不了，第一是白天螃蟹不上来。哦，第二个螃蟹现在还没到了成熟期呢。对，现在也没发水，不上来哈。没问题，咱们回家，咱们到农场可以看到。转了大半圈竟然还是没见到，看来这六月黄要比路边的小螃蟹高贵多了，要想看到它的真容也只有到王大哥的农场了。在农场里，工人们正在捆扎今天捕捞的六月黄。王大哥告诉我，此时的螃蟹虽然还没有长成，但年轻的螃蟹肉质嫩滑，蟹壳酥软，烹调以后连壳一起食用，又美味又补钙，而且已经开始有了蟹黄，所以叫它六月黄。其实在江浙地区自古就有吃六月黄的风俗，它可以让那些嗜蟹如命的吃货们早早地一解相思之苦。来到王大哥的家里，他的妻子亲自下厨邀我品尝六月黄。我知道真正的大闸蟹讲究是九月团鳍十月间，也就是农历九月吃雌蟹，到了十月吃雄蟹。那么现在品尝六月黄又有什么讲究呢？我们怎么鉴定这个母蟹还能不能长大？就看它这个鳍，一看哦，鳍还没到边，然后还可以再退一次，那这蟹可以基本能到三两重的样子，甚至就三两多。现在看对，厚还比较单薄哈，所以它现在也不厚嘛。嗯，这个时候吃六月黄啊，就吃了一个鲜。在农场，大家都管王大哥的妻子叫扁担姐。原来他的父亲早年就靠一根扁担挑货养活了全家，年轻的扁担姐像父亲一样泼辣能干，于是大家就这样叫开了。六月黄是扁担姐的拿手好菜，烹制鲜嫩的六月黄，扁担姐用了油煎这种最简单的方法，一炸就红了。大概要炸到什么程度呀？现在蟹嫩，5分钟已经差不多。5分钟啊，5分钟，里外炸到焦黄。焦黄。这时候把它弄出来，搁一会儿，然后再二次下锅，再炸一次。哦，效果更好。是吧？为什么要炸两次嘞？就脆，更脆一点哈。这差不多了吧？这回，我们再给它炸一次哈。对，一下放一下。穿一下。对。可以了。再炸一次，好，这个差不多1分钟的样子。很香了。哎呦，是的。哎呦，好香啊！蘸了之后应该更香。小青啊，烫手。对。啊，要咱们蘸一点。点烫。哦，你听到这声音了？这壳很薄，你嚼嚼嚼嚼都能嚼下去啊，因为它很薄嘛。对啊，我觉得这壳完全可以吃下去。你刚
盖，这个饼盖呢。嗯，外吃外头有点像我们吃以前那个油煎馄饨，你知道吗？是的，是的，对吧？嗯，但是它那个皮实在是很薄啊，像面皮一样的。嗯，蘸了醋之后，螃蟹的那种鲜味哈，是的，完全被锁在里头了。螃蟹的味道是特别浓郁，嗯，对，再加上这种脆脆的口感，哎呀，这就是六月黄跟成熟的螃蟹不一样的地方，不一样，不一样。它有它的，它有它的特点，它有它的优势，鲜嫩的那种感觉。没错，嗯，我特别喜欢就是。扁担姐告诉我，吃六月黄讲究吃公不吃母。因为母蟹这时还没有膏，而公蟹则先行一步，长出了半流动的黄膏来。再有就是吃六月黄不能追求个儿大，二两大小就算是极品了。吃过了扁担姐做的油煎六月黄，王大哥又把我带到了养殖大闸蟹的池塘，在这里我见到了大闸蟹不为人知的一面。哇，哎呀，这螃蟹跟蜘蛛一样，好小。你看看。这不加手的，就这么一点啊！我拿出来，我都没问题，随便拿。不是，我是怕把它给捏死了，好小啊！看到没？这根还没我这个大拇指的盖大呢，你看到吗？螃蟹苗就这么点是吧？还要脱壳呢，一般脱19次到21次壳。哇，这个是这个螃蟹，嗯，还有最起码2-3次。嗯，你看啊，这就是脱出来的壳。哇，这是好大了已经。对呀，啊，你看啊，它完整的时候应该是这个样子。这是首先它是黄颜色，你看。黄颜色。对啊，嗯，然后螃蟹脱壳呢是从这个地方，嗯，然后从这个地方整体的出去。啊。整体的出去，整体在后面退出来，全部退出来。哦，退出来以后呢？啊，这么大呀？对呀，理论上讲，它怎么能变那么大呢？它的体重会增加90%。嗯，它吐出来以后呢，嗯，刚刚出来的时候跟这个体型基本差不多。嗯，但是它是一个相对的海绵体，吸水，吸水，然后喝水，喝水，喝水，喝饱了，迅速的膨胀。你看，你看这个。它就是一个软壳的，我摸一下，你摸摸摸摸啊！哎呀，还真是跟纸似的哈。对呀，你看它这个上面的这个大螯，它不是那种黑黑的，它就是粉粉的，而且很漂亮。没错，哇，太神奇了！你想，怎么就能一只整只就这样退出来了？对的，对呀，啊。在高邮湖，六月黄的吃法还有很多，蒸、炒、腌、醉都很美味。六月黄可以说是一位新生代的美食明星，可是现在的他还没有发挥出真正的长处，因为要再过一段时间，他的身价将会迅速倍增，成为一只真正的大闸蟹，走上人们的餐桌。所谓靠山吃山，靠水吃水，辽宁盘锦人靠智慧钓螃蟹，钓出了一种味道。把小螃蟹慢火熬煮，让蟹肉变成一道具有软糯豆腐口感的别样菜品。鲁迅先生的家乡绍兴把酒和螃蟹结合起来，用黄酒酿蟹，产生了一种独特的螃蟹菜肴。离不开海鲜的秦皇岛人把烹制螃蟹的18般武艺全部展露了出来，做出了一桌让人连连惊叹的螃蟹家宴。高邮湖的人们最爱吃的就是一道油炸螃蟹，用连续2次过油锁住了螃蟹的鲜美。而浙江三门人认为螃蟹蜕壳时肉质最为肥美，其中虫壳蟹更是广受欢迎。人们都在发挥想象力与创造力，探寻着烹制螃蟹的鲜味秘诀。秘诀中无穷无尽的百姓智慧，正用最淳朴的方式讲述着追寻幸福的故事。